抢攻母亲节亲子出游的热潮，寿山动物园推出了限定优惠。母亲节的假期开放女性朋友还有12岁以下的儿童免费入园的优惠。5月17号和24号会举办共创森林彩绘，还有观察写生之旅等体验的活动，邀请民众呢走进自然，亲近动物。那另外呢有一个特别的展览哦，就是世界蟑螂特展，即日起呢到8月底，在园区的羊驼廊道登场，集结了来自全球的特色蟑螂的物种，颠覆大众的既有印象，兼具了教育性还有话题性，预期呢将成为社群讨论的焦点。另外呢，园方呢将从9号起和内门野生动物学校推出双研串联的活动，民众呢可以透过高雄 Go 的 App 前往寿山动物园，还有指定的据点完成任务，参加抽奖，并且呢在园区搜集了动物知识的图卡，拍照即将兑换精美的礼物，来提升游园的互动体验。